安祖真的受母亲的影响太大了啦，就是我们从那个一个小孩的性心理的发展的来看啊，就是说3到6岁这个阶段，他其实就要帮助他小孩不要再做这样的行为，因为这我们就是从性心理是从口腔肛门到性器起，所以他3到6岁这个时候，他的注意力会转移到他的性器官，然后也会移到他的异性父母的身上，对妈妈，我们所谓的恋母情节就是这个阶段。那这个阶段呢，爸爸妈妈应对他的态度很重要，会影响到他的性心理，也会影响到他的性态度，也会影响到他对女性的观点，这么严重。所以我其实会觉得他的人格成长一直停留在这个阶段，没有长大。那我叙述一下哪个阶段，就是性雷期，就是这个恋母情节这个阶段。如果说他的那个人格特质一直停留在3到6岁这个恋母情节这个阶段，就是性雷期这个阶段，他的人格就会对自己很有信心，然后对自己所做的事感到骄傲，然后他精力其实是很旺盛的，然后很喜欢引人注意，然后他们也喜欢挑战权力，很喜欢高人一等的感觉。那另外一个，他攻击力也会比较强哦，特别是对别人的语言的习惯都会直言不讳，不在意别人的眼光。那这个我都觉得还蛮多人格特质很像他。那如果说他在现实生活没有办法满足他自己高人一点，对自己的行为觉得很骄傲，那他可能会用一些其他的方式去感觉到他对自己的行为要感觉到很骄傲，要感觉到我是高人。有六恋母情节的人是说他交的女朋友年纪都是大的吗？其实是有的。而且那除了这个之外呢，还有就是我觉得他恋母情节还有反映在另外一个，他喜欢的女性可能胸部都会是丰满的啊。为什么？因为像口腔期的，如果他是停留在口腔期，他就会特别喜欢吸吮的快感。那他如果在恋母情节，还蛮多会反映在就是特别偏爱胸部的这个部分。那还有呢？你是说他在恋母情节的人呢、长大以后？长大以后在婚姻上在婚姻上面除了这个以外啦，年龄比较大照顾他，就要像妈妈一样，就是无条件的照顾他。然后其实我自己觉得，因为他，你觉得这样会有交女朋友上的困难吗？婚姻上的困难吗？他在恋爱当中啊，我相信他的依附关系是很强大的。可能女生要去哪里，他可能都会跟着他。依附关系就是他有一些不安全的依附，所以他有可能会一直跟着他。或者是跟他的依恋关系是很深的。所以有些时候我看孙安佐的行为啊，我会感觉如果他现在有一个非常爱他的女生出现，然后那个女生又非常的成熟，对，稳重。然后能够带领他走向一个好的道路，我觉得一波未平一波又起。我觉得这个会对他很有帮助，因为会给他一个很安定的力量。我希望他可以遇到一个这样的人。那这个人就取代了迪英了。对，他需要有另外一个对象。那这个妈妈会挑剔媳妇吗？会。我真的觉得，我又没有问你，婆媳问题就来了。他说，我会感觉会，因为他两个的依附关系，妈妈她的位置从小就已经是从儿子的角色升到伴侣的角色，陪伴也好，或者是依附的关系，已经不是我们一般的依附关系了。那以这样的状况，如果多了一个媳妇来，那我会不会觉得，当我的儿子非常非常爱他的女朋友太太的时候，还不要到太太，很爱他女朋友的时候，你觉得妈妈会不会有一点小小的吃醋呢？或是心里难免觉得不痛快呢？或者是说，难免在这个过程当中，可能孙安佐会在两个女人当中两边都要去按耐。好，那我请教吴老师，所以要做迪英的媳妇容易吗？我先不讲这个好不好？好，先讲前面一句话，就是很多的女生要不要嫁这个男人的时候，因为常常听到这个男生说：“我妈妈说，我妈妈建议什么什么。”对，那个就是妈宝了嘛。所以女生什么事情都先妈妈说。对对对，然后你另外的问题是说我。我是说迪英要做迪英的媳妇。就不简单嘞。那个，你可以。我觉得你可以，你身心健全。这样子让我们不晓得眼睛要放哪里了。我觉得没关系，我觉得孙安佐应该。而且你少看了一个人啊。我觉得孙安佐应该看不上我了，看不上我。他喜欢的女生更漂亮，因为他妈妈真的很漂亮。胸脯。其实你如果看他的女朋友跟他妈妈
放在一起，其实有些相似性的哦。我又有看到他那个女朋友的照片，也非常漂亮哦。那个哦，对哦。哇，那个看一下，胸怀壮志啊！所以他在寻找另外一个妈妈。我不行了，好好，退掉，退掉。寻找另外一个妈妈了。其实，因为他熟悉那个习惯嘛，习性。寻找另外一个妈妈啊，所以原来的妈妈就受不了。那一定，那个婆媳都是这样来的啊。然后呢，谁谁的妈妈？其实我们台湾蛮多这样的案例，就是到我办公室，很多妈妈就很憔悴。然后很痛苦，然后痛不欲生。我觉得就是说，我们有一些妈妈的过度的爱，然后失去自己哦。她就没有那个儿子，就好像失魂落魄，快要死掉了。啊，其实她还有其他的小孩，可是她会把专注力专注在那一个小孩。那尤其是这一个小孩有了这个女朋友，我们不要说介入婚姻，我碰到很多案例，就是这个女孩，这个。儿子交了女朋友的时候，他来我办公室都说：“老师，我要麻烦你给他沾一个不好的头灰。”我讲谁的头灰？伊讲阮囝。我讲啊，你哪会感觉伊不好？我无介意啦，嘿，我无介意。我讲哈，你无介意就是不好，你为什么无介意？那我都会听他们叙述完之后呢，我就说妈妈，那因为这是你儿子的一个选择，他内心会跟你。因为来都是已经两个产生很大的对立，然后亲子关系已经碰到很大的危机，他会来找我，那我会告诉他说，你有没有问过你的儿子为什么喜欢这个女生？你有没有跟他恳谈过？你了解你儿子的需要吗？一般都没有啊，好，一般都会介入不喜欢，然后就是到最后。小孩子都离开妈妈，对，然后找不到孩子，甚至就是都关机，然后换电话。我讲迄后摆哦，囝也无幸福嘛，怪老母。对，偷偷一个斩了了。所以很多的妈妈，也像孙安佐的妈妈，就是有亲密恐惧症。亲密恐惧症，她觉得自己从小的成长、家庭、原生家庭的背景下，她没有被充分的关爱、了解、支持。所以他觉得自己不够好，对，然后常常觉得害怕被抛弃，所以我洗洁衣呐，哦，阿姐我哎，哦，弄过来灌，对对对，就会变成这样，所以很需要好好的去自我探索，进入那个医疗心理医疗系统进去了解。好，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喽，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或者扫描 QR code， 也可以按下。订阅钮，开启小铃铛，请大家继续分享。受欢迎的命理大师现在都在命运好好玩开运服务，包含神准算命、开运商品、开运秘法，请上网搜寻命运好好玩。